盘点 X 战警那些你不知道的冷知识。知识1：在电影《死侍2》里，死侍在和电索的第一次较量中就吐槽电索。其实，在设定里，电索的这只金属手臂和冬兵的金属手臂是有很大区别的，因为在漫画的设定里，电索的诞生是命运博士为了对抗天启精心谋划之后的结果，所以电索诞生就是为了对抗天启。而电索也在与天启的数次较量中，被天启释放的一种可以使身体机械化的病毒感染。当电索感染了这个病毒之后，在半边身体已经机械化的情况下，才成功将这个病毒治好。而这只金属手臂经过了电索的改造之后，也添置了一些武器装备，例如这个既可以防御物理攻击，也能防御魔法攻击的防护盾。知识2：镭射眼是 X 战警里一个元老级的角色，他的能力是从眼睛里发出红色的能量光束，从而给目标造成伤害效果。但是在设定里，这股能量光束并不是从眼睛里发射的，而是将太阳能量吸收并积散在自己体内，在战斗时才将这股能量释放。而他释放能量的方式是在眼睛前面打开一个次元裂缝，红色的能量光束就是从这个裂缝发射出去。而镭射眼也因为小时候受过伤，导致这个次元裂缝一直处于开启的状态，关闭的方法是闭上眼睛。后来他加入 X 学院之后，野兽给他设置了一副眼镜，镭射眼在借助眼镜的帮助下，才能够自由地控制自己的能力。知识3：灵蝶这个角色初次登场是在电影《X 战警：天启》里，他跟万磁王、天使长以及暴风女组成了新的天启4骑士。虽然灵蝶凭着身材与颜值得到了许多影迷的喜欢，但因为是作为配角登场，在电影里并没有过多的讲述灵蝶的人物背景故事。其实在原著漫画的设定里，灵蝶是英国队长的姐姐，虽然在 X 战警的电影里没有做过介绍，但是如果后续漫威影业推出英国队长的个人独立电影，灵蝶这个角色也将会有一定的戏份。知识4：暴风女作为电影里为数不多的欧米伽级变种人之一，在 X 战警的电影宇宙里也有过许多精彩的战斗表现，不过相较于漫画还是没有表现出太过于强大的实力。其实在漫画里的暴风女曾打败过神奇女侠，在漫威和DC合作的漫画《神奇女侠大战暴风女》里，暴风女的对手是神奇女侠，二人在战斗中都表现出了对对方的敬重，暴风女也在战斗中占据了优势，而且曾有机会操控闪电以及打败神奇女侠，但是暴风女却没有那么做。可是不敌对手的神奇女侠却不愿意投降，最后无奈的暴风女只能将神奇女侠电晕，成为了这场战斗的最终赢家。